巴西拳王30多个冠军头衔，自以为无敌挑衅邱建良，结果被堵在围绳角疯狂输出，肋骨都被打断了几根。这位胆敢挑衅邱建良的选手是来自巴西的选手威尔森·贾文，拥有10几年的搏击经验，拿到的冠军头衔多达30多个，泰拳冠军、南美冠军、巴西冠军，统统都被其收入囊中。在拳坛上，大家都称其为野兽，其瞬间的爆发力让他的比赛结果往往都是以 KO 结束的。 WGP 现役排名第2，巴西选手本级别当中排名第1。当他得知对手是邱建良的时候，当即就放出话来，邱建良只要敢来巴西打比赛，那么一定会让邱建良躺着离开巴西。这嚣张的话语一出来，顿时引起中国拳迷们的愤怒。邱建良当即远赴巴西，要教训这个不知天高地厚的家伙。就让我们长按点赞3秒，一起为邱建良加油助威吧！希望在2017年看到这样的一场比赛。现在呢，双方的这一回合，今天这场比赛的头一回合现在开始了。邱建良是一个擅长打这个切线进攻的选手，是啊，在对方的这个两侧去进攻，而且用自己的步伐和动作呢来打乱对方。比赛铃声敲响，两人都在互相试探，并没有太多的进攻动作。为了加快比赛的节奏，威尔森突然切进内围，邱建良则是趁机一个扫堂腿，直接把威尔森给放倒了。上来直接是把对手呢踢翻在地。看来对手啊也是这个忌惮邱建良啊，不太敢轻易的这个出招，名声在外啊。是，就这样的话呢，对于邱建良来说呢，也是个难题。你这老不动啊，对方守的比较防守比较严密。邱建良多次的这个重击呢，都是出现在这个把对方的阵脚打乱以后的这种进攻。对。现在对方就抱定了，我把阵脚压好，是不求有功，但求无。威尔森就像是一只乌龟一样，防御等级十分牢固。邱建良的拳头无法轻易撕开对方的防守，就像是一只老虎碰上了一只乌龟，根本无从下口。团儿，这个我得想怎么样，这个能够把你这个脆弱的一面让你露出来呢？但是威尔森·迪扎万可并不是一个普通的缠山甲，他水平是非常的高的。对。也说呢，这个现在他是保留着一个稳定的这个阵脚，然后呢，慢慢的发力。目前呢，他的在巴西的羽量级排名当中呢是第2位。是的。迪扎万的这个拳的有效率还是挺高的，虽然出的动作不多啊。是。现在看他防守稳固，然后呢，进攻呢也有效率。是。这也许是邱建良打考之前的一个尝试，因为考菲尔克斯也是，这种虽然打法很犀利啊，但是报价防守很严密的一个选手。是，我们也非常的期待啊，邱建良和考的这场比赛呢，能够尽早的呈现在我们的面前。排名第1，两人间的动作都是大开大合，但是都无法造成致命的伤害。两人就像是同门师兄弟一样，破不了对方的招。在杀机4伏当中，两人平稳地度过了第1回合。先说第1回合，这个双方呢都还没有完全的拿出自己的这个实力，还是在这个互相的这个试探当中。我们也期待着后2个回合能有更精彩的表现。第1回合的比赛更像是一场战术的试验，双方虽然动作不多，但其实在脑内流已经打了多少次了。高手之间对决有时候呢不出动作，这个脑子里已经过去好几回合，有点像英雄这个长空对残剑。对，两个人得在脑里边其实已经打了半天了。是。好，接腿，这是一个失去平衡，意义不大。确实让这个邱建良啊是一个非常
聪明、非常智慧的这样一名选手。是的，在场上的这个角度啊、线路的选择啊，都是非常的明晰的。那作为他的对手呢，威尔森迪扎万。比赛来到第2回合，两人间的交锋更加激烈。威尔森步步紧逼，想要突进内围和邱建良拼拳，邱建良则是利用灵活的步伐移动，牢牢地控制着两人间的距离，让威尔森有力无处使。很正确。对，你看后手选手抡到，其实找到机会之后呢，这个加速的攻击，如果没有好机会呢，就做好自己的防守报价。这样就变成了一个攻守很明显的两个人的这个对战。漂亮！哦，漂亮！后手接扫踢接后手，这种组合可并不多见。是。这个当时得知保罗迪巴退赛以后啊，这个我们也是捏了一大把汗，因为时间已经不多了。随着比赛的深入，两人间的交锋也逐渐激烈起来。威尔森不愧是巴西顶尖的选手，场面上和邱建良打得有来有回。对，包括邱建良和他。我觉得特别是邱建良是本来已经做好对于保罗这个提拔的这个准备了，是这重新换对手，其实对于双方来说呢是均等的，而且介于我们这个对巴西选手的这个信息的不对等，邱建良的这个比赛应该在全网都有很明显的这个视频。是啊，对于威尔森迪扎万来说，在巴西国内地区呢是非常有名的一位选手，但是碍于这个巴普也就是葡萄牙语的这个语言的限制呢，可能我们找起来会非常的困难。漂亮！左手拳，这个很好的找到了一个机会，连击扫踢，这个就充分体现了邱建良在场上的洞察能力和把握机会的能力啊！漂亮！连续转身，动作邱建良凭借敏锐的洞察力，成功找到了威尔森的防守漏洞，重拳不断击中威尔森的头部和腹部。通过一阵连续的猛攻后，威尔森被彻底打懵懂。威尔森迪扎万示意说：“邱建良，你双手箍我颈了。”这的确刚才有这个动作，还是有很清晰的判断力的。是，在我们的比赛规则中呢，这个膝和这个箍颈呢要同时出现，而且单手。是，这回合尤其在后半部分，邱建良这打得非常漂亮啊，在场上呢，整个把握住了这个节奏。这场比赛中呢，威尔森，我个人感觉，可能是一个比较克制邱建良的风格啊。以后要跟邱建良打的选手，可能会从这场比赛中得到更多的启示。好，现在呢进入到第3回合。上来之后呢，威尔森啊，这个也提速了。泰拳式的选手，第3回合是。这邱建良也是泰拳式的选手。我们比赛来到第3回合，威尔森的进攻变得更加积极主动，邱建良则是通过灵活的步伐移动控制距离，随即就是猛烈的组合拳攻势，一度打得威尔森难以招架。所以说没有办法给他们定性的，也确实是因为他们也太强了。没错。这些少年骨骼惊奇啊，弱点很难找。对，如果你看到了一个这个风格非常明显的邱建良的话，你可能看到了一个假的邱建良。这样都能摔倒，这个不符合物理啊！可想而知，现在威尔森的这个体能有点下降了，这个心态呢，可能也被刚才打乱了。就是刚才那个连续的一波进攻啊，还是造成了一些影响。是，虽然他嘴硬啊，装作很清晰的判断，
但是呢，确实，但是他的心理出卖了他。对，身体很诚实。在邱建良的猛烈攻势下，威尔森似乎已经失去了进攻的欲望，他的信心也彻底被邱建良打垮了。此时的威尔森都有些不敢出动作了，只能被动的接受邱建良的轰，是一个心理被摧毁的一个表现。对，而且这是这个对战之间的大忌啊，这个的已经是有一些怯了。看这个孤注一掷的出拳，被邱建良很敏锐的抓到了机会。这种打法是邱建良最喜欢的。让他能够合理的找角度，合理的找距离。邱建良不要陷啊，在这个擂台上还是要尊重和慎重对待你对手，这是很重要的。好，继续的进攻，抡了挺多拳并没有打倒。这个带摔在我们的比赛里边是不被允许的。是。打着打高兴了，或者是觉得比赛这个状态呢完全在自己掌握了。邱建良的确在这场比赛中表现出来的是自己对局面的判断的敏锐啊。在刚开始其实是无从下手，到现在打得游刃有余，也是得益于他对场上的判断。对，当然这个呢也是自己绝对实力的体现。哦，漂亮！连续刚才这这个不能大意啊！地下都是水，我们现在可以看很清晰的看到。是。邱建良的后手赛道。在这场比赛，邱建良一直牢牢掌控着场上的节奏，打得游刃有余，十分的轻松。Senhoras e senhores, após 3 rounds de 3 minutos, os juízes 最终两人打满3回合的比赛，邱建良最终毫无悬念的拿下胜利。大家喜不喜欢邱建良这位选手呢？欢迎在评论区留言。